我没有察觉到什么。我从澳门过来，澳门给我的感受是，澳门服务业服务人员是一流的，彬彬有礼的。我以为香港也是这么个地方，再加上赢了那么多钱，自己内心早已把自己当成一个人物，一个大老板。我接过帅小伙的烟，但是没让他点火，自己掏出火机点燃香烟，往店内移动了几步，大口大口的抽了起来。帅气小伙子跟着我走了过来，大哥，从内地过来玩吗？要不到带点东西回去啊？别看我们杂货店小，但是香港随便一个小店都值几千万，什么东西都有啊。我是个爱面子的人，喜欢被人恭维。小伙子又是点烟，又一口一个大哥的叫，我很不好意思，顺理成章买点东西，我觉得也没什么。小伙子非常帅又时尚，虽然我满身名牌，提着 LV， 穿着也不俗，但是他的帅气时尚和那半生不熟的普通话，不知道为什么让我有一种我非常土鳖的感觉。我从进入店面第一刻就已经完全被这个香港帅气小伙子带着走了。人们大多对赌徒不感冒，觉得他们十恶不赦，像吸毒的人那样不能去碰，认为他们是无血无肉、无药可救之人。其实不然，他们只是暂时输了钱，被赌博的刺激、沉重的债务蒙蔽了心灵，内心还是希望家人好的。赢钱的赌徒大多数第一时间想到的是家人。我突然想起我爸爸经常咳嗽，是那种到了咳起来要弯下身用力咳好几分钟的程度。帅哥，你们这里有没有卖治咳嗽的药啊？诺，这个德国的咳嗽灵，纯天然植物提取，没有副作用，治疗咳嗽、哮喘什么的很神的，880港币一瓶。在小伙子的介绍下，我给爸爸买了几瓶咳嗽灵和一些宝宝用的东西，一大包，加起来付款了3000多块。付完账，我把袋子放在玻璃柜台上，后背靠着玻璃台子，心安理得的继续抽起这没有抽完的半根烟。我对面就是一个大麻布袋子，装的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还有我认识的冬虫夏草也在这里面。帅气小伙子又靠了过来，指着我对面的一个袋子装的类似陀螺一样的物品对我说，大哥，我看你抽烟好厉害的，一口接一口没停过，要注意身体啊，这是我们店里的一种药品，专门润肺消毒的，作用很神奇，好多大陆人经常跑来买，有些做完大手术一次过来一买就是一大袋子。我顺着他的指引看了过去，就是小型的陀螺嘛，这个东西我从没见过，插在这堆东西上面的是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878，意思应该就是878港币购买吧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是个补品，也是纯天然生长的，也不贵嘛，878港币，买一点吧。我大手一挥，赢了钱几百块钱无所谓的事情。人敬我一，我敬人一丈，我就是个虚荣的人，别人对我好，我会对别人更好。在他时尚帅气的外表下，我忽略了他的这个好是有目的的。小伙子熟练的用一个铁皮铲子直接铲起一堆小陀螺。大哥，买1个月的吧，1个月刚刚好这么一铲子。好，对吸烟的人很有帮助是吧？我还是没有察觉什么不对劲。这个东西把它压碎了磨成粉，每天1勺子，泡开水喝，坚持3到5天，身体立竿见影，对肺部很有帮助。我帮你磨成粉呗，这个不收费的，不然你去内地还要去找地方磨粉。好吧，你弄吧。我把手里的烟最后吸了几口，转身扔向门外，打算买了这个东西就去找老婆会合。对了，这里多少钱呢？我问道。帅气小伙子这时开启了机器，正把小陀螺往里面倒，轰隆轰隆的机器声中，他没有回答我，应该是没有听见吧。我也没多想，以为这点东西就878块钱，就算不是，撑死了也才几千块钱。全部磨完了，帅气小伙子把粉末倒进了一个天平状的仪器上面，仪器上面显示47.6钱。钱是什么单位？我怎么从来没有看到过这个单位？这里多少钱？1钱等于多少克呀？帅哥，老板，1钱等于5克。您第一次来，我给你打95折。稍等，我帮您算算多少钱。帅气小伙子拿起计算器按了起来。老板，给你打完折一共是39703，16元，算你39500元好了。回去吃了感觉好的话，你下次再来香港再买，我给你9折。什么？这么贵？我眉头一皱，不满地拍了下桌子，心想：妈的，刚才你还没磨成粉的时候，我就问你多少钱，你不说话，现在说39000，真是扯淡。是哦，老板，这个东西不是一般的东西啊，
只有在几千米的高山上才能采集到，纯天然生长的，内地几乎没有。香港这边的也是从国外弄来的。小伙子见我有点生气，赶忙解释道：“便宜点吧，这个也太贵了。”我不想丢面子，想着这个东西和冬虫夏草放在一起，应该也是个值钱的东西。又想到了家乡朋友说的话：“香港没有假货，不存在假货。”好吧，老板，最低给你92折，一共是38000多，算你38000好了。吃得好，下次来了再买更优惠，多多介绍朋友来哦。我们这里可以刷卡。小伙子可能以为我没有这么多现金，他显然不知道我刚从澳门过来。我心里还是很恼火，一根烟吸了我4万多块钱，没有选择刷卡，把现金一甩，走出了店铺，与老婆会合。这个东西直到后面我去云南旅游才知道是云南的特产，名字叫石斛，价值2元人民币一克。这点东西就值400多块钱，我被骗了。这家店面在香港尖沙咀帝苑酒店出门左拐的拐弯处，大家以后要是旅游去那里的话，要给自己多个心眼了。顺利与老婆会合，在尖沙咀海港城购物中心，我们和所有从内地过来的大陆人一样，疯狂扫货，东西确实比大陆便宜很多。老婆又买了几个 LV 之类的东西，左手3个包，右手2个包，还叫我也给拎一个。资深赌徒在赢钱时花钱是很爽快的，甚至有一种消费强迫症，不花钱不痛快，因为他们的潜意识怕把赢的钱再输回去，消费了自然就不存在输了。海港城门口有个大钟楼，我和老婆慕寒在一个面对海的花坛边坐着休息，大包小包都放在了地上，宝宝正一个人在花坛边强强咧咧的边走边笑。哇，小朋友长得可真好，帅哥美女是从内地过来的吧？旁边走过来一位中年妇女，摸了摸我儿子的头，对我们微笑，应该是从地上一对购物包裹对我们一家的判断。是啊，我们是从湖南过来的，先去了澳门，这几天在香港。老婆是个单纯又热情的姑娘。呵呵，从澳门过来呀？在香港玩了一些什么呢？中年妇女见我们搭话，抱起了我儿子，坐到我老婆旁边，看着我说道：“海洋公园呢，迪士尼呀。”然后就买了一些东西。香港还有什么好玩的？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呀？中年妇女抱着我儿子，让老婆和我有一种亲切感。这个你算问对人了。其实香港还有一个比澳门还刺激的项目可玩。中年妇女说着，从口袋里掏出一张名片，名片有点类似我们 A 市的小广告，当然这是在香港，没有硬塞给我，相比起来比我们内地的小广告显得素质高了许多。听到比澳门还刺激的项目，我一把接过了名片。名片上面的印刷内容让我目瞪口呆。香港 Triple 套赌船，每日19点开船，次日早晨返港，豪华游轮、游泳池、真人歌舞表演、卡拉 OK、桑拿、健身、自助大餐的早中晚。天哪，赌船，这个是开到公海里面的赌船，安全不安全呢？明天早晨几点能回香港啊？只要350港币门票。赌船上面食宿和娱乐项目免费吗？赌什么？赌百家乐吗？我的内心有点激动。作为一个赌博10年的资深赌徒，大大小小的赌博场合我都去过，玩法都玩过，可赌船对我的印象只存在电视中的片段。赌徒对于赌，就好像猫天生对鱼腥味有种特殊的嗜好一样，特别是这条鱼，我这个猫还从来没吃过。我连番发问，内心激动。是的，安全方面你完全可以放心，这艘游轮经营了6年，从来没有发生过大小事故。明天早晨天亮就会开回来，350港币包括了上船所有费用、食宿和娱乐，无需再花1分钱。赌法跟澳门一样的百家乐。中年妇女见我有意，解释道：香港随便一个房间都是3、4千港币，随便一顿饭就是上千港币，这个350也太便宜了一点。估计这个赌船跟澳门是一个套路，以免费房间等等东西诱惑你，目的就是让你上船去赌博，只要你赌博了，他们的成本也就自然回来了。赌博10年，其实我早已赌博成瘾，已经发展到了病态的程度，几天不赌博早已憋得内心痒痒了。只是目前的盈利状态没有使我察觉到病态而已。我的内心其实对赌博有一种难以控制的强烈渴望，不论输赢，只要能赌，来香港几天，脑子里总不断浮现在澳门赢钱的镜头。
眼前的中年妇女递过来的卡片让我欲罢不能，我的内心已经做好打算，就算不赌，一定要上去看看，娱乐娱乐也要上去看看。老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去看看吧，我这辈子也算值了，什么赌都接触过，就差这个赌船了，真便宜。去赌船一天可以节省好几千港币，又可以给你买个包了。啊！老婆看了看抱着儿子的中年妇女，似乎不忍拒绝。老公，这个是赌船呢，你自己考虑清楚。赌博在香港好像是不合法的吧？你要去就当见见世面，你决定吧。我听你的。OK， 相信我。小孩子要不要买票的呀？香港赌博确实是违法的，可到了公海就没人管了呀。中年妇女笑了笑，小孩不用买票，2个大人一起700港币，晚上7点开船，你们现在还可以去完会，6点半在对面码头等着就可以了。中年妇女指向我们对面的码头。